打呼噜究竟正常吗？坦白说，正常的人是不打呼噜的。你看那些修行的人，呼吸绵绵不绝，若存若无，呼吸缓慢悠长，这个是健康，而且超级健康。打呼噜不正常，但不代表它都有巨大的伤害啊。打呼噜也分几种，有人各位呼噜是这样的，它具备一定的催眠作用。旁边那个老婆说，听不到我老公打呼噜都不安心，我睡眠都不踏实。你说这个有影响吗？问题不大。有人打呼噜是这样的，跟风箱似的。老子说，天地之间岂有橐越乎？他做到这个境界了，像个大风箱，呼噜呼噜。这种人呢，口干舌燥，睡眠不安稳，白天容易困倦，不太好，你要注意了啊！尤其疲惫啦，尤其喝酒啦，尤其呼吸道阻塞了。第三种，我告诉大家是要命的。我直接跟各位讲个故事吧。当年还没有互联网的时候啊，我更辛苦。现在大家说你每天早晨做直播辛苦吗？我那个时候是晚上坐车或者坐飞机，白天讲课，连续讲过31天，每天都讲，到处去奔跑。我还记得有一次，我坐在一个火车车厢里，我一进入卧铺车厢，发现我对面坐着一个胖哥哥，干嘛呢？在那儿吃东西呢。从我一上车，人家都没停，看起来200多斤吧，瓜子儿、花生啊、火腿肠、泡面，咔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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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到点儿了，熄灯了啊，他躺倒睡觉了。我说这下终于安静了，哇，这个世界安静了。我一闭眼，嗨，还不如开着灯呢。这个胖哥哥开始打呼噜了，而且他是这种，各位看我哈，没动静了。我竖着耳朵，还活着吗？10秒、20秒、30秒，然后听见，又开始，哎呀，我现在跟你形容，我都觉得我马上就要死了，活不下去了。这个人就以这样的呼吸节奏，一口气搞了几十分钟。我拍拍床，人家没动静。我说老兄，没动静。我就想着，哪一口气上不来，他不就走了吗？我有2个邻居都是这么走的，昨天还在街上打招呼，今天早晨就含笑九泉了。我说这老哥，等了1个小时我都不敢睡呀，心慌气短，这可咋办？突然呼噜停了，我说是不是出事了？赶紧爬下来一看，人家起床了啊！过一会儿我上厕所呢，一看他蹲在那个过道里边，瓜子儿、花生、啤酒、泡面，咵咵咵咵咵吃完回来继续打呼噜。你可知道那一夜我印象有多深刻？这种人符合猝死的描述对象。所以类似这种体型我见过，来到我的课堂上插着呼吸机来的，有人有2部呼吸机，一个放在家里，一个放在办公室里。有人的呼吸机是进口的，他告诉我，医生跟我说这个那个。我跟大家说一个真相，你进口个毛线，原谅我说这个粗话，你好好的少吃一点不行吗？有人说我也不胖啊，我也没有吃多啊。你的呼吸系统告诉我，你就是胖，你就是水肿，你就是吃多了。所以他到我的辟谷课堂，你知道吗？第1天呼吸机就拔掉了，我让他下载一个软件，专门录制他的梦话，专门录制他的呼噜。第1天还有，第2天还有，第3天还有，第4天没动静，第5天家里人半夜爬过去摸他的鼻子，一点声音都没有。所以我告诉大家，如果你是呼噜王，如果你是呼噜王子，与其花那点钱去买呼吸机，不如记住，远离专家，管好自己那张破嘴。你试着不吃晚饭，试着晚饭不要喝酒，或者干脆试着开始辟谷，大约1周，90%的人，10%我不敢说哈，90%的人我敢说，如果你还打呼噜，我跟你姓。看我说话是不是绝对？所以各位，呼噜这件事儿没必要研究了，轻微的好一点。如果真的干扰到了你的正常生活，影响了家人的
正常生活开始辟谷。